他说呢，小红驾车上班，车速是每秒钟是12公尺。好，我先画图给你看，它是这样子哦。好，假设呢，这个垂直的这个是速度，那这个是时间。好 ，OK。我每秒钟呢，原本是12公尺，我突然紧急刹车，所以我一开始哈，我每秒钟是12公尺。好，这边是12，这边是12公尺。那我可能看到那个障碍物嘛，看到障碍物，我突然踩刹车。那看到障碍物到踩刹车是0.3秒。那意思也就是说，假设我从这边看到了，我踩刹车。好，踩刹车，这边是踩刹车哈，这边是踩刹车。它这边是开始是看到，我看到踩刹车的时候，这段时间是0.3秒，这是0.3，它意思是这样子的。好，我踩刹车之后呢，车子的速度就会开始变慢，好，所以它速度呢就开始往下走，最后呢当然是会停住了哦，最后速度会是停住。他说这是加速度的等价速度的直线运动，就是刚好它是这样子下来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哦，他说踩刹车后几秒钟之后会停住。好，这边吉普提跟我们讲了哦，它的加速度是每秒钟是-16，每秒钟是-16。我原本这边是12嘛，我速度原本是12，我要整个刹住是不是0？所以呢，在这一段时间之内呢，我速度呢要减少12，减少12，我们用-12来表示。我在这段时间之内呢，我要减少12公尺，速度要减少12公尺，每秒钟减少12公尺。可是呢，我1秒钟就可以减少16，所以我其实不需要到1秒钟。我要减少12，可是我每秒钟可以减少16，所以呢，其实我只要3/4秒。好，这是第一小题。所以呢，第一小题呢，答案是3/4秒。老师再讲一次哈，我原本是12嘛，那我停住是不是0？所以呢，我要减少，我这段时间要减少12公尺，速度要减少12公尺。我1秒钟就可以减少16哦，所以我实际上12跟16，我根本就不需要到1秒钟，所以我只需要3/4秒。OK， 这是第一小题。第二小题呢，我们看到障碍物的时候，多少公尺之前看到障碍物才不会撞上？好，这是看到的，障碍物可能要完全刹住，障碍物应该是在这里。好，假设这边是障碍物，我在多少公尺前看到才不会撞上？前面这一段是0.3嘛，0.3 ，OK， 这一段到底我走了多少？速度是12哦。好，速度是12。我先算前面这一段，这一个长方形，好，速度乘以时间，我这边是0.3，刚好等于3.6。实际上就是要算这个面积了，这整块的面积了，我把它分成2部分来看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一段是3.6公尺。后面这一段，实际上它是等差级数的意思。那因为它的目数是0，所以其实你可以直接看成三角形。好，我们这边上底是12，下底呢就是末数是0。好，那我们就不用管它了嘛。上底加下底。好，你看，我还是写上去好了。好，经过3/4秒。这边等于3/4，乘以3/4，上底加下底乘高，再除2，再乘1/2，刚刚好，这边是4.5。
所以这一块面积是4.5。我看到障碍物，实际上就是这两个面积加起来，所以是3.6加上4.5。刚刚好等于8.1，所以我在8.1公尺前要看到障碍物，才不会撞上。哦，然后再讲一次哦，实际上呢，我看到障碍物的距离呢是这全部的面积哦。哦，那我们分成2块来算哦，这一块就只是3.6，这一块就是底乘高除以2，因为这是三角形啊。哦，所以刚好是4.5，两个加起来刚好是8.1。